早上起床，房间里居然出现了一模一样的另一个我。上回说到，我成功到达蛋宝山，并找到雷鸣兽。经过一番激烈的争斗，雷鸣兽军团就位。与此同时，反抗军总部的防护罩已经碎裂，情况危在旦夕。八嘎，一个不留。不留。长老，防护罩没了，咯咯哒不会来了，他背叛了我们。不会的，一定不会的。八嘎，你们统统死了死了！八嘎蛋来了，长老你快救救我们啊！不要杀我，不要杀我，长老你快想办法。妈妈，跑不掉了。长老你们快走，我一定能拖住他。孩子你还年轻，我来吧。有我在，你休想伤害他们。老登，受死吧！所有蛋仔都陷入了绝望。面对邪恶博士军团压倒性的优势，他们没有任何胜算可言。仁慈的创世蛋仔，请求您赐下神迹，保护您的子民免受死亡。创世蛋仔显灵了。哈哈，长老，什么壮士蛋仔？是我回来了。我就知道你一定会回来的。快看，是雷鸣兽。不对，是4只雷鸣兽。太爽了，兄弟们，把这些僵尸蛋给我全部踩碎！一起冲啊！打退邪恶博士军团！打败邪恶博士军团！打败邪恶博士军团！哪来的这么多雷鸣兽啊？八嘎，小八嘎，你以为小爷会怕你？来吧！八嘎，八嘎，上！八嘎，你们统统死了死了！怎么样，小八嘎，爷爷的雷鸣兽厉害吗？再来！八嘎，击败精英敌人八嘎蛋，声望加1000。糟了，八嘎蛋没有转化液了，撤退，撤退！不要放过他们，追！引发敌人恐惧，声望加10。啊，这已经是我们的最强战力了，怎么会失败？告诉我为什么？我觉得这次之所以会失败，主要是因为以下原因。嗨嗨，根据我的分析，第一是因为作战前的准备不够充分，没有。谁问你了？谁问你了？不是你刚才问的吗？气死我了！谁呀？进来！你好，你就是邪恶博士吧？对，你是干什么的？请允许我做个简单的自我介绍，我叫撒旦，是主人派来接管这里的。放屁！这里是我的领地。这是任命状，请过目。谁也不可能夺走我的地盘，没有人。你这个人真是无理。卫兵，卫兵，把他赶出去！赶紧滚出去！我最讨厌的就是没有礼貌的蛋。请问，邪恶博士先生，您现在愿意离开第880号蛋仔岛了吗？愿意，愿意，我马上滚。撒旦先生，我想我也要离开这里了。不需要，我的朋友，看在天魔蛋的份上，你是这里最有礼貌的蛋了，留下吧，作为我的助手。谢谢您，先生，您的仁慈真是让我如沐春风。作为我的助手，你需要一个响亮的名字，以后就叫你狗蛋吧。哦，我的天哪，这个名字我真是太喜欢了。奶奶爹，我还会再回来的。咯咯哒，撒旦，我不会放过你们的。不行了，跑不动了，应该安全了吧？没有动静了，应该安全了。应该，你去看看。我不敢去。胆小鬼有什么好怕的？
Surprise！ 马尔法克，完了，他们追来了。我承认，今天是我失败了，我认栽。来吧。蛋搭子，你真的不认识我了吗？我是咯咯哒。什么咯咯哒？咕咕嘎，你是母鸡啊！我是僵尸女王。你忘了吗？我们一起在蛋仔岛生活了这么多年，在池子里摸出过河豚之王，在音乐喷泉上跳舞，在空岛上一起戴上传说勇者之冠，通过10000米长的旋转楼梯，一起跳上超级幸运星，这些你都忘了吗？没有忘，当然没有忘。真的吗？那我们重新做蛋搭子，一起对抗邪恶博士好不好？我的意思是，老娘根本就没做过这些事。不要怪我，现在我只有这个办法了。你要干什么？咕咕嘎，我一定会想办法让你恢复的。为了防止咕咕嘎逃走，我只好把他关在监狱中。大战结束了，到了清点收获的时候了，希望能找到救治咕咕嘎的办法。进入咸鱼空间。我去，能一口气换5个盲盒，